李秘书长，李秘书长，石川先生，委员候选人。好，来，我们请，陈义林女士、翁伯忠先生、杜振华先生。好，我先就教于行政院李世川李秘书长，就是有关于报载不管是时报周刊或是苹果日报都有相关的报载就是相关的在太阳花学运期间，因为人数众多，人民表达意见，那造成了网络通讯品质的拥塞，所以在 NCC 在要求要确保消费者的一个通讯的基本品质之外有相当多的业者都派相当多的这样的一个行动车前往支援。那在这个部分，行政院是否对于 NCC 相当的不满，认为 NCC 是提油救火没有说不应该去协助相关的通话行动上网品质的改善，是否有这件事？请李秘书长。谢谢这个李委员在这里也让我能够替江院长做个澄清哦。原则上，这个早上大概石主委讲过，他没有接到任何院长给他的指示。那我也问过院长，李秘书长，我们简短了哈。是。那你说这次没有，以后也不会有这种架拐子、小动作、扯后腿的动作吗？应该不至于啦。什么应该？就是要不应该啊？对对对，就绝对不会有这个状况。好，我再请教石主委那李秘书长，请你休息。谢委好。石主委在民主社会，人民表达意见是最重要的一个基本的权利。那言论自由就是包含说跟传这两个部分，才能形成言论自由。那我们的民主社会，像学运，像人民集会游行表达意见，都是我们应该要用生命去捍卫他们的一个言论的自由。那在这一次相关媒体报载认为行政院江院长对你非常的不爽，对你美颂，因为你没有去制止相关的业者去派出行动车要去改善维持基本的通话品质。那刚才李秘书长也信誓旦旦说没有这一件事。那我在这边请教一下石主委，就是日后有再有这样的一个民主社会的一个多元的一个基本的言论自由以及他的集会游行我们还是会让业者派行动车去支援，让他们保持一定的基本的通话品质跟行动上网的品质，是不是这样？确实，维持通信品质是业者的责任，我们一定会督导业者。绝对不会因为行政院或是你的长官给你任何的压力，你会有所去牵制相关的业者，会不会？各位报告，这个我真的没有接到院长这一方面的讯息，我相信院长也绝对不会做这种事。那我现在请教你，你会不会因为有受到压力就会有？我们履行法定职务，我们一定会做。更何况这个贵委员会一直都督促我们要改善通讯品质，我们一定会努力做到。好，石主委，请你休息哈。谢谢。我现在请教这三位 NCC 的新的委员候选人。杜振华杜教授是我过去的老同事20年前我们在国民大会就是老同事。那在过去，你对于ECFA 对于服贸，对于自金区相关的言论文章我也拜读很多了，你都认为要开放，越开放越好，市场越大越好，都没有去考虑相关的健全产业的发展这个部分。那我请教你，那你担任 NCC 的委员你是要配合我们开放国内的电信市场来担任这个委员吗？我请教一下我的老同事杜教授。报告委员，我个人是学国际贸易产业经济的，那我基本的论调大概都是要朝开放，但是请注意，我所有的文章，几乎都会谈到配套措施也蛮重要的，所以我即使主张开放的情况，我都会提醒政府有一些配套，比方说 ECFA， 我很多的文章都讲到要充分去拨出足够的资源来弥补那些受伤害的这些产业啦，或是业者。那所以我基本上都是并存的。那针对这个华为这件事情，基本上我也认为国家安全要绝对受到考虑。那基地台的部分，你认为现在鸿海、
郭台铭一直呛虾说啊要买华为的基地台啊，那 NCC 说在两个月后啊要才给予答复，那你认为你的态度是什么呢？因为我们要尊重国安单位他们的评估，因为安全的东西已经超乎在NCC 的。那你懂电信吗？你认为基地台二类电信基地台相关的设施会造成国家安全的问题吗？这些是相当技术性的问题。好，我会去不懂，好多了解。先请休息，我先请教一下三位哈。监察院在上周三啊有提出报告，这个调查报告啊是认为行动电话拨打市话的知会啊还有调降的空间。这其实在上位期啊我跟石主委啊就多所讨论，我认为我们手机打电话打到研究室竟然啊是比打到美国还要贵，那这个衍生出来讨论到4G 打手话、4G 市话打手机以及手机打市话的相关汇率啊是否应该要调降啊。石主委当初也信誓旦旦在上个会期啊说三个月内要提出资费的相关的检讨报告出来，三个月很快就过去了，也没有看到任何的调降问题啊。那我先请教一下这个陈教授，你认为市话打手机跟手机打市话的汇率是否应该要一样？我认为应该是要一样的。应该是要一样，好，那你非常勇敢。那在三年前啊 ，NCC 其实就已经要求啊，市话打手机要降费率，而且啊，最多的时候有降到六成，有降到六成。但是呢，手机打市话还是没有什么变化。我请教一下翁主委，委员好，那你认为手机打市话跟市话打手机，刚才陈教授认为费率应该要一样，那你的看法呢？跟委员报告，这个他们所使用的元件路径都是一样。那我现在看到两个线路都是我看到的同样的系统。那为什么手机打市话迟迟不降价？现在连监察院都看不下去了，监察院都提出调查报告啊，认为这种行动资费啊有调降的空间，要啊 NCC 啊要确切的检讨。那你们做了没有？你还是担任主秘呢？那请你说明一下，你们现在到底的规划到底是如何？鲍委员，那我们有什么时候市话打手机跟手机打市话是同样的汇率？什么时候？鲍委员，我们这个还是要让电信业者继续赚，拼命赚，乱赚一通。我请教一下主秘，你接下来也可能是 NCC 的委员了。虽然我对NCC 啊一再的提名内部的人啊，过去有江优芬，现在有翁祖密，都是内部的人提起来的，这不是行政机关的人才提拔呢，这是一个独立超然的机关，应该要有专业的，你们这样裁判跟球员都分不太清楚了。那我现在就请教翁祖密，你也其实也算是个客气认真的人了，我现在就请教你，你们到底认为什么时候会让一样的汇率？三年前市话打手机就已经大幅降价了，而且最多的时候降了六成。我现在就请教你，手机打市话什么时候会降？会降多少？你们都认为，你认不认为要降？你认不认为应该要降？陈教授说要降，你认不认为应该要降？鲍委员，这有检讨的空间，因为我看到平均的话，那个同样的系统啊，又不是说两个是使用不一样的系统，你还能可以来吹嘘说因为使用不一样的系统，所以这个比较贵。现在是同样的系统啊，你刚才也说了啊，你没有回答吗？没有，那你没有回答，各位你没有基本的态度吗？这一部分有检讨的空间，我们看得出是确实有这样的价差在。那我请教杜教授，你认不认为你经济学嘛，两个手机打市话，市话打手机是同样的系统，那不一样的价格，你认为这符合经济学的基本学理吗？报告委员，我个人的直觉是应该要一样，那但是要做出比较明确的。一样好，我这样就再请教
翁祖密嘛，翁祖密好。那你认为 NCC， 你要接下来是委员啦、啊，你不能说的确有调降的空间啊。现在调监察院这样说，你也这样说，其实消费大众早就这样认为了。那你们认为呢？我们不要答不出来这么简单的问题，不要答不出来好不好？一点担当也没有啊。报员，我们会去检讨那个他这个那个频率的使用会跟那个标金、啊，那这个部分我们要去检讨。业者当然有业者的讲法，但是我们会再去分析说这个价。你不必站在业者的立场，不会，你要站在消费大众的立场。是，你是专业的人呢、欸，你是电信专业的人呢、欸，不要、啊、再跟啊这些业者、啊、相互配合，践踏消费者的权利啊。另外啊，你刚才提到标金，四 G 的标金啊，高达1186亿。我们看到、啊、各家还是相当的竞夺激烈。你看鸿海为了抢四 G 的市场啊，他投注了92亿要去买四 G 的频谱，然后最近又号称要花150亿啊要去买亚太电信。那民众开始啊会担心说，这些成本啊会不会转嫁到消费者？那司机有他的执照，执照多少年？十五年，他每年的成本啊，他们投注的这些标金的成本啊，每年就将近要70亿呢。70亿，目前调查、啊，有80%的民众愿意转到司机，当然愿意转到司机啊，速度比较快嘛，对不对？然后现在行动宽频的人数大概多少？大概2500万，除了手机，还有 iPad 啦。相关的手提电脑等等，大概就有2500万。那司机转到司机的有80%有意愿，那就有2000万人啊。2000万人，你要去分担这些业者每年70亿的成本，每个人要分担多少？就35亿、35万以上了。羊毛出在羊身上，现在大家都很担心。现在大家担心这个资费的问题，现在大家更担心 NCC 啊放任的一个态度啊。NCC 认为说，四 G 的资费要采核备制，不审议，管制松绑啊，这样对消费者的权利有保障吗？鲍委员，那个我们它的中间价格我们还是管制的。另外，我跟委员补充一点，就是说，你们现在号称说不会超过三 G， 但是消费者就是认为三 G 已经就偏高了，而且、啊、我认为不但不应该超过三 G， 而且更应该要降价。你基本的通讯、上网、简讯等等这些的费用应该要下降，因为它有四 G 有很多的附加的服务啊，这些都要收费的呢。它主要是要赚这些呢。鲍委员，其实四 G 的价格，我讲过，假使市场充分的竞争的话，新的业者他会有一些比较创新的那个资费方案，旧的业者他要保固这些。那个客户不要流失，我想这个市场是竞争的，四 G 的那个通讯费哦是有下降的空间。好，最后的时间我也要尊重杨委员哈、哦，那个陈教授，你是政大出身的，我不禁想起啊，苏恒、苏主委、彭云、彭主委啊，以及中企会中委员啊，都是政大出身的，后来、啊、因为理念的问题，因为压力的问题啊，纷纷离开啊。前车之鉴啊，希望你自己啊好好的保重啊。好，继续我们请